多亏美国各种朗朗上口的美剧，什么犯罪心理学、雅痞神探到 X 档案，我都没有看过，我听说的啦。姑娘，别再自我欺骗了，这些都是从小陪你长大的兄弟们啊。大伙儿对于 FBI 这个组织应该不太陌生，是目前美国司法部的主要执法情报机构及调查单位，也是美国联邦政府最大的反间谍机构。但你可能不知道 ，FBI 的起源居然跟一起美国最大的连续杀人案有关。最可怕的是，到目前为止，受害人数依然无法估算呢。Hello guys， 我是 Neko 五喵，欢迎回来我的说书时间。怎么样？这件事情最早要追溯到1870年，原本居住在美国堪萨斯州的欧塞奇部落被驱赶到奥克拉荷马东北方的多盐土地上。数十年过去之后，大家才发现这块保留地下居然蕴含了美国领土内最大的石油。探勘者为了采取石油，必须向欧塞奇族支付租金和权利金。随着开采的石油越来越多，欧塞奇一族最后可以领取超过3000万美金的权利金。但是杀意和诅咒也就此展开了。时间快转到1921年5月，我们的女主角茉莉万分不安，随着她的姐姐妹妹一个接着一个离奇死亡和失踪，一个失踪后被爆头，另一个家里爆炸，尸体4分5裂的挂在树上。茉莉带着糖尿病照顾不久于人世的母亲，原本她以为她的病会让她先离开一步，没想到她却眼睁睁看着她的妹妹房屋爆炸。许多人说欧塞奇一族根本是被诅咒，但哪有那么巧？前前后后死了24个人，通通都是有财产继承权的欧塞奇族。如果你跟我一样很喜欢看犯罪类型的影集的话，一定对 CSI 犯罪现场不陌生。不过当时美国还不流行科学办案，隶属于州政府管辖的法医相对较少。用茉莉的话形容就是提着黑色袋子的巫医，这样应该可以感受到1921年代到底是多久远了吧？更扯的是，那个时候基本上靠谣言就能抓人，警方很多都是靠着听说就先扣押，没有证据后再释放。而且很多所谓的执法人员就是一群枪手，如果可能的话就活捉，必要的话就枪毙。基本上警方就是法律。欧塞奇一族也不是有钱就能随意使用，这些钱名义上是归属于他们，实际上政府却还是要统一管理印第安人。对于印第安文化，不可否认确实是采取高压政策，就像当年日本和原住民之间那一条爱永线。美国政府与其说把印第安人视为仇人，不如说根本没把他们当成人。除了强迫他们学习英文、务农、上教堂，用衣服和食物配给的方式付款以外，他们被迫离开自己熟悉的家园。即便后来看似因祸得福，得到巨额资产，美国政府坚持许多欧塞奇人无法管理金钱，并挑选出他们认为有能力管理信托基金的成员，强迫指定了某些白人当监管人。至此，各种丑陋的故事就设定完成了。对他们来说，欧塞奇族不过就是拥有巨款的宠物。既然自己是监管人，同时拥有监护权，我话就说到这里，聪明的你应该已经知道大事不妙喽。然而，美国政府对于这个设定觉得没有任何问题啊，这么大一笔钱，上至法律，下至警官，只要有人能有机会卡油，绝对不会错过。对多数人来说，只需要保持沉默就能提款，谁家饿死几个小孩就不在考虑范围了，对吧？话说回来，杀人凶手还没找到呢，他们找了私家侦探，也拜托了治安官，甚至找到政府单位去，最后线索都断在一些很奇怪的地方，导致没有下落。就这样，时光匆匆来到了1925年，距离第一起事件发生已经过了4年了。这4年当中发生了24起命案，平均1年死亡6个人，有自然死亡，也有离奇他杀。共通点是，他们都是茉莉的家人或族人。
导致茉莉整天神经兮兮，足不出户，连教堂都不上了。这时出现了一位来自调查局的探员汤姆·怀特。当时还没有 FBI， 还是 BOI 的时代。老罗斯福总统在1908年成立的调查局，希望能补上联邦执法系统的漏洞。由于当时调查局对于犯罪案件的管辖还不太明朗，所以探员从银行绑架案到小黄书都会处理。1925年，胡佛局长上任，很有野心，想改写这个局面。而汤姆·怀特调查的这一起24人命案，会是胡佛上任的第一大政绩。现在你可以想想这个画面。前面有4年的悬案，翻开卷中都是灰尘，后有新官上任的长官虎视眈眈盯着进度要业绩，无法拒绝，只能出任，谁都不甘愿吧。所以我们的汤姆带着忧郁的心情来到了欧克拉荷马市。详细的办案过程我就留给各位到书里看啦。我只能说，这一页一页的花月杀手翻起来，都能闻到满满铁锈的腥味。一枪打在头颅里而没有穿出的子弹，却神秘消失在脑袋里。离奇暴毙的套小牛冠军，夜晚爆炸的房屋，到最后追究到茉莉的糖尿病，这一串天灾人祸都源自于贪婪，是贪婪要了这一家族的人命。讽刺的是，还不是他们自己的贪婪哦。我不想在这里告诉你凶手是谁，因为我几乎是用这个知识看完这一本书的。当凶手被挖出来的时候，他还一副拽样，觉得司法正义拿他没辙。换句话说，他认为正义是有标价的。汤姆·怀特一直很想知道凶手到底在想什么，怎么能策划一场这么惨无人道的凶案，而且最后还这么理直气壮的不承认，即便有了证人和证据了。在法庭上，凶手表示，对我来说，这只是一个生意上的建议。不管是怀特寻求牧师的帮助，还是想找科学的解释，凶手都没有明确的忧郁或精神错乱迹象。他没有羞耻心，也没有任何的后悔，甚至到最后一刻都认为自己能愚昧司法正义，然后缓刑释放。这故事告诉我们什么呢？这世界上真的有坏人，别告诉别人你多有钱。这是一起发生在美国的真实事件，也因为汤姆·怀特立的大功，让 FBI 的成立变得适得其所，不再听信谣言，而是用指纹、尸斑等等的科学方式推断判别谎言与真伪。很久很久以后，当石油逐渐枯竭，取而代之的是一座又一座的坟墓。有记者回到当地，翻看当时的记录，才发现当年很多人都离奇死亡。不限定某位监护人底下的欧塞奇族人，几乎人人有份，数量到难以估计，绝对不是当年汤姆·怀特揪出的这么一个人。只是茉莉很幸运，她不用等到历史还她一个公道。这不算小说，比较像是记录历史足迹的一本书，但我宁愿它是小说，因为即便到我写稿的当下，都无法相信这是真实事件。给我再多钱，我也没有办法为了这件事情杀人，所以我没有办法想象这个世界上会有人这么做，还不止一个人。至今仍不知道有多少人惨遭毒手。这是一场搞不清楚有多少受害者和加害者的屠杀。花月杀手的剧情后期很紧凑，特别是两方对簿公堂，明明我们知道他有罪，但凶手连陪审团都买通，真的是看了又急又气。哪有这样的？都是你的人，都跟你玩就好啦。是一本非常真实的社会报道文学，作者大卫·葛雷恩，同时也是《失落之城》Z 的作者。这本《花月杀手》也会拍成电影哦，据说是里奥纳多·迪卡皮欧演出。用天灵盖想也知道，他一定是演汤姆·怀特。就让我们引颈期盼这部戏登上大荧幕吧。最后，请用订阅代替掌声，或者帮我分享出去，给更多人知道当年美国政府有多当年印第安人的文化被贪婪抹杀了多少。也许下次有机会到美国，就有个故事在车上讲给孩子听啦。我是奈可乌喵，每个星期二晚上8点在这里与你分享一本好书。See you next time on Book， 大家拜拜。钱这种东西真的太少也不行，太多也不好呢。如果你有钱太多的困扰，可以善用下方的加入按钮，1个月75块钱赞助我，继续在这里分享一本好书给你哦。
是好丑哦，怎么样惊恐的漂亮？